既然不好办，那你就赶紧回来吧。我马上安排你出国。嗯？不用不用不用，事到如今保住一个是一个，我自己可以应付。关键是你那儿不能出问题，知道吗？不然我没法向你姐交代。 有人好像跟着我，嗯，就这么说定了，马上回来，马上回来。 只能我一个人扛着了。冯先生，冯先生，对不住啊！到了那边，告诉老丈人，都算到了头上了。 你是怎么知道的？就凭这个小纸片，这真的能知道你怀没怀孕啊？亲爱的，现在可是资讯时代了，你怎么像个老古董一样的？你看你又不上网，又不看报纸，有一台电视吧，也只有5、6个频道，还只是用来看足球的。我真有这么落后啊？你说呢？那你还肯嫁给我？ 我现在是想去买后悔药啊，可是我不知道哪有卖的。<笑>喂，是冯燕生先生吗？啊，嗯，是我。我的声音您听不出来了？真对不起，我实在想不起来了。那也很正常，我没你那么突出嘛。哎，但是。 那次研讨会之后，我一直很关注你的作品。哎，冯先生，听说你最近不画了是吗？我最近挺忙的，谢谢你能喜欢我的作品。哎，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啊？是这样，昨天晚上在海边我看见你了，你身边还有一个漂亮的女孩子，对不对？当时我喊你们，你没听见，可能是人太多了。 真是才子佳人，让人羡慕啊！那是我女朋友。女朋友啊！是这样，冯先生，要是不妨碍你的话，您能不能20分钟之后到海滨广场来一下？我想请您给我看看我最近画的画。您放心，我不会耽误你太长时间的。您太客气了。 见面没问题，不过指点就不敢当了。那一会儿见吧。哎，不见不散啊。哎，什么事儿啊？一个画画的同事，他说昨天看见咱俩了。他看见什么了？乔丽紧张的，他什么都没看见。 不过咱可说好了，现在啊，就当度蜜月，回去以后
去领结婚证啊。我想手续的事儿还是先缓缓吧，你也知道我和爸爸刚过去没多久，再说了杀我爸爸的凶手还在逍遥法外，一想到这些我心里就乱极了，我恨不得我现在就能抓到他，我不会那么轻易饶过他的。医生，你怎么了？没事儿。你说的对，你说的都对。对不起啊，我不应该这么自私的，我根本就不应该在这时候提这些，也不应该让你跟我一起背负这么沉重的仇恨。你相信命运吗？命运让你选择了我，也选择了跟我有关的麻烦，所以我想我们暂时还不能。我知道，谢谢你啊。对了，你不是还要去找你的同行吗？我们走吧。哦，对了对了，那咱们走吧。小天，快给里面的人打电话，问问李福海有没有出门。喂，我是刘小天，他出门了吗？好，密切监视。没出门，怎么了？没事儿，我总觉得有点怪怪的。没关系，只要我们看住这扇大门，谅他也跑不出去。还是小心点吧。昨天晚上，他本来要对冯彦生下手的，会不会是因为发现了我们，才临时改变的计划？如果他发现了我们在跟踪他的话，暂时应该不会再下手了吧？谁知道呢？如果这个样子的话，我们要等到什么时候？我们着急，他比我们还着急。现在就更不能掉以轻心了，还要防备他铤而走险。我再睡一会儿。喂，杜恒。冯彦生和舒乔出来散步了。注意保护。好的，知道了。就是快乐的沙世界，经常获得西班牙的梦。
叫救护车。告诉医院，不惜一切代价抢救。唐玲要是有个好歹，不，绝不能出任何意外。